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试驾的车是我们这个礼拜的最后一辆车，就是宾士Mercedes-Benz 的1250 CGI Coupe。那目前台湾宾士表示呢，因为台湾的汽油含硫量没有办法低于10 ppm 啊，可以，可是是在50 ppm 以下是可以使用250这具引擎啊。如果是10 ppm 以下呢，才可以用到更高规格的引擎。所以目前引进国内的1250 CGI 就是最高等级的。好，那我们今天试驾的是 Coupe 的车型，那我一一来为大家来做介绍。我们先从车头开始讲起，在水箱护罩的部分呢，目前 Coupe 车型都是采用非常粗的一个双线条来营造一个车头一个非常运动化的气息。那在大灯的排列部分呢，其实它跟目前的 E-Class 是一样的，一样采用了一个双菱形的一个排列，取代了之前的一个圆形四圆灯的一个造型设计。那里面的话是有一个鱼眼头灯的设计，不过它并没有 HID，HID 是另外有一个主动式头灯另外做选配的。那目前在1250的部分呢，我们今天介绍的是一个标准配备，可是有一部分是选配的，就是 AMG 的一个 Sport Package 的套件。那这个套件会在车头产生在哪里？就在前下巴两侧，两侧有一个比较突出的一个造型设计呢，这一个就是 AMG 的套件之一。那等一下我们在车侧还有内装还有其他的套件。车侧的部分呢，可以讲的重点就非常多了。第一个就是它是一个 Coupe 的造型，双门跑车的一个设计，然后在门框的部分呢，用一个镀铬的一个饰条来做一个包覆。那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其实 Coupe 它的车身的轴距还有车身的长度跟 E-Class 来比是稍微缩小一点点的。前叶子板前面这边有一个 Blue Efficient 这个套件，我们之前有介绍过。那我再为大家来重复的补充一次，就是它是一个轻量化的节能套件，它可以影响的范围包括轮胎、压缩机、冷气压缩机、风扇，甚至包括汽油泵浦，还有就是一些轻量化的套件加持下，一点一点的累积可以创造出一个比较好的省油性。那在车侧的部分，另外有一个重点就是在轮胎和轮圈。我们今天试驾是有另外选配的 AMG Sport Package 的套件，所以它的轮圈搭配的是 AMG 的轮圈。这个不是很重要的重点，有一个更重要的重点就是在轮圈内的刹车系统部分。除了通风碟之外，另外它的整个刹车系统也跟一般的 Coupe 是不太一样的。大家可以看清楚，就是刹车卡钳上面有一个 Mercedes-Benz 的一个 logo， 这样子代表就是它是选配的套件。那一般的话是没有这个 logo 的，这个只是在视觉上的感觉，其实实际踩踏了你会发现，就是有了这个套件的加持啊，其实宾士的刹车系统向来就已经有非常出色的表现啊。那今天因为我们试驾是1250，是比较高规格的一个性能跑房车，所以它整个刹车系统的要求会更高。那我们刚刚在实际大概时速可能到150甚至180公里急刹车的情况下，你会发现第一个它不会软脚，第二个它也不会产生一些很奇怪的共鸣声，第三个就是它刹车的精准度还有就是热衰退的程度都抑制得非常好。车尾一个更明显的一个 logo 就是1250旁边有写一个 AMG， 代表就是这台车它是有选配一个 AMG 的套件。那在刚刚我们讲的车侧部分还有包括侧裙的部分也是 AMG 的套件，还有保杆的下缘，前后保杆的下缘也都有一些 AMG 套件的加持。那在车尾的右边写的 CGI， 代表它是一个全新的引擎。那从车尾可以看出，就是Coupe 和 E-Class 车尾其实它整个造型设计还蛮类似的，它主要的差异是在车侧，一个是四门，一个是双门的设计，还有车身长度和轴距的不同呢，可以创造出不同的一个视觉效果。接着我们打开后尾门，第一个它没有电动的开启方式，还是必须要用手动。好，那我们昨天有试驾马自达6，那我很自然的就会用马6和 Coupe 的空间来做一个比较。Coupe 的空间，后行李箱空间大概只有马6的1/3再多一点，可能1/4。它的整个平整度表现虽然不错，不过宽度和深度的表现大概是中型房车甚至中小型房车的水准。那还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它的开口的面积比较窄，不像昨天我们试驾的马6，因为它毕竟它是一个掀背的车型。那今天来到了就是一个类似后半截算是一个房车的一个开启方式呢，
它的开口就变得很窄。如果今天你放置行李箱的一些物体面积是比较宽比较大的时候，你可能要稍微对准一点啊。不过还好，就是它的开口的下缘和地面的高度落差并没有很大，所以在拿取行李的时候还算是蛮轻松的。那为了要让它的整个实用性可以稍微做一点提升呢，所以在衣裤背的部分，后行李箱这边两侧各有一个拉杆。这个拉杆跟我们昨天和前天介绍的它的原理其实很类似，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个拉杆创造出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比较长的一个行李箱空间。那至于在后座空间的部分呢，第一个它的进出方式呢，也要跟大家稍微来介绍一下。我们之前在试驾另外一款衣裤背的时候，就为大家介绍过，就是它的座椅旁边这边有个把手，你必须要轻拉，它可以做一个电动的向前平行、向后平行一个滑动的一个动作，你才可以比较方便的进出。不过不管它怎么滑动啊，你进出基本上还是要用钻的，稍微会有点狼狈一点。所以酷贝车型好处是外形漂亮，它还是有它的缺点。你最大的缺点就是后座，如果你要载人的时候进出，除非是小朋友啊，如果是稍微像嘉伟这样的身材的人进出，一定会多少有点抱怨。那坐在后座呢，你会发现，因为毕竟它后面其实它的宽度大概是一台中型房车的宽度，可是它只设计两个座椅，所以你的肩部还有整个背部的宽度表现一定没有问题。它比较有问题的就是它的高度，就是头部的空间设计啊，因为毕竟它要创造一个比较流线的车型呢，所以它的后座头部空间表现压迫感还蛮严重的。那如果说你今天想要比较舒适的配备呢，它可以选配就是三区的恒温空调。那我们今天试驾的是一般版本的双区恒温空调，后方是有冷气出风口，不过并没有温度的控制。